黄仁勋一再警告，中国大陆的 AI 跟美国的 AI 是奈米级的差距。当时 DeepSeek 一出来以后 ，NVIDIA 是跌掉了30%，电力中国大陆是美国的2倍，美国这方面是落后的。那另外一方面就芯片的部分，中国大陆现在不管是华为的升腾、寒5G，还有摩尔线程啊，这些都出头了。我们就以升腾系列来讲的话，现在它已经把华为的 H200， 我可以不要你了。所以我认为中国大陆很谦虚，他们认为说跟美国还有差距，可是美国不这样认为。接下来的中美在科技战上面会如何来做发展？还有今年的这个产业指标有哪一些可以特别来做关注的呢？先来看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2026年，我们要来看到他第一个去的地方是哪里？地方考察行程。画面上我们看到的就是他去这个北京亦庄的这个叫做国家信创园去考察2个重要的未来产业 AI 跟机器人。那这个考察被视为特别重要，是因为在15.5开局后，他首次的去做了一个这个考察，被视为是中国大陆接下来科技要主要发展力道最强的2个产业。同时间，刚好马斯克也公开喊话了。我们来看到他说什么？他说美国的巨额国债逼近破产，只能靠跟习主席讲的是一样的 AI 跟机器人技术才能救命。为什么2个国家的重要领袖都是特别讲到这个 AI 跟机器人？委员怎么看？我想，因为现在中美双方大家都已经体认到，接下来国力的比较已经跳脱了原本的一些相关的这个我们所熟悉的领域了，而 AI 跟机器人变成是未来一个国家国力最重要的一个象征了。就是在这2个领域的这个技术的发展的程度，就决定了这个国家接下来在全球所要扮演的角色。所以，其实中国大陆在15计划当中，他们投注了很大量的经费在做这件事情。就几乎每一个城市或者是国企他们都有一定的基金，然后他们都有这个一定的这个责任要来做完成的。那么但是当然，中国大陆在发展 AI 跟机器人的过程当中，他们最在意的并不见得是比如说大模型的研发，他们却比较在意的是这些 AI 或者机器人的技术到底能不能落地，能不能够变现，那应用的程度有多广这是中国大陆在推动 AI 的这个跟机器人发展一个非常重要的目标跟策略那马斯克为什么会讲这句话是因为马斯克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提到说，美国的国债现在已经高到不像话了，到38兆了，就每年要付1兆美金，比美国的国防预算还要高的这个利息，所以美国的债务增长率太高了。那要怎么样去扭转这个情况呢？只有靠 AI 跟这个机器人的发展希望大幅的提高生产力。就生产力的这个提高率，如果能够高过债务成长率的话呢，也许可以扭转美国破产的这个命运。否则他的这个说法说，美国1000%一定会破产的那但是当然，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就是说，当你有 AI 跟机器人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时候，AI 跟机器人可以大幅的提升工作的效率跟量能所以呢，效率变高了，量能变高了，那当然这个生产成本就降低了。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生产力是提高了，可能对债务有一定的这个效果，对于打击通膨也有一定的效果。但是关键问题是，马斯克也提出了另外一个警告他说，在这个同时，美国也极有可能面临通货紧缩的压力。所以这是刀的2刃那么最近大家最常问我的问题都是说，美中的 AI 竞赛到底谁会胜利我要强调的是，美中的 AI 竞赛，他们完全不是在同一个轨道上的。就美国的 AI 是投入了大量的经费，不断的在做的。各位现在看到的新闻在做，就是不断的做大模型的开发不断做大模型的研发，然后呢投入做这个运算中心。可是现在的大模型已经发展到顶了，就除非下一个阶段的大模型出现，否则现在的大模型就算投入再多的经费它要升级的可能性都不高。更重要的一点是，美国长期以来迷信大模型的开发，投注了这个大量的经费在做这个研发过程当中，其实都没有办法获利。所以美国的 AI 公司都没有获利。前一段时间 Nasdaq 有一天大跌，就是因为有一篇报告出来说，美国现在的 AI 公司基本上都是赔钱的，都是不断的在烧钱。可是中国大陆它走的是另外一个赛道，它走的是它重视大模型的开发，可是它更重视大模型能不能落地，能不能应用，能不能变现。那么如果大模型能够落地、能够应用、能够变现，那么这条路才能够走得够长远而不是只是一个永无止境的烧钱的游戏。所以如果你要问我说，今天美中的竞赛到底谁会赢？也许
美国的大模型的开发，在它不断的投入经费之下，可能会有一个比较不错的结果。可是如果今天所有的 AI 投入、机器人的投入都没有办法真正落地应用的话，最终就是破产的命运了。所以反而中国大陆的这条路才是聪明的，而且可以走得更长远。对，确实如委员讲的，发展这个 AI 要花非常非常多的钱，所以呢，确实现在来自于摩根大通的证券中国分公司也特别讲到了说，现在中国大陆它发展 AI 上面其实变得更加的实际了。过去都是走过这个百家争鸣嘛，那现在比拼的重点就是刚刚委员提到了，就是说你大模型到底能不能真的落地，能不能真的应用，然后做得持久，站稳市场脚步。所以我们看到大陆的这些公司，大模型公司原本是超过200家的，现在说已经缩减到不到10家，所以现在看起来留下来都是比较具有实力、资金，而且可以长期生存的企业嘛。谢大使怎么看接下来大陆 AI 的发展？当然一定是相互兼并啊，然后在市场上经过极高的内卷，然后优秀的留下来，这个没有竞争力也就结束了。现在已经到了兼并的阶段，而且出头的厂商也已经很清楚了啊。我们看这个就是说，其实 AI 有3个方面啦。那5个方面，其实照这个黄仁勋讲有5个面向。我们别的不讲，先讲电力来讲。电力中国大陆是美国的2倍，然后中国大陆的电基本上是成本越来越低，绿能、光伏跟风电，还有核能电都是慢慢，还有水力发电，这些基本上都是比较成本低的电，在快速往上走。美国这方面是落后的啊，所以这个也是这个黄仁勋他们提出来的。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 ，AI 有2个大面向，一个是所谓的算力，也就是芯片的部分；另外一个就是算法，也就是大模型的部分啊。中国大陆现在就是说，从这个 DeepSeek 事实上的这个出现，就发觉中国大陆可以用算力来弥补算法来弥补算力的不足。也就是说，当时这个 DeepSeek 一出来以后。我记得NVIDIA 是跌掉了30%嘛，股价跌掉30%，就因为它显示的对这个大算力的这种无视跟藐视，我不需要大算力，我用新的算法，我就可以达到你用大算力算出来的结果。那这是中国大陆让美国基本上很发抖的一点啊。那另外一方面就硬碰硬的话，就芯片的部分，中国大陆现在不管是华为的升腾。寒武纪还有摩尔线程这些都出头了，还有几个在香港上市的这些芯片公司都表现杰出，有些是普遍用的有些是专用的都有。那我们就以升腾系列来讲的话，现在它已经把你这个华为的 H200嘛，它基本上已经藐视了，我可以不要你了，你这个第二梯队的这种东西，在中国大陆。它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来克服，不见得需要你。那现在当然中国大陆还是讨论一会儿，还是开放了这个 H200，那让黄仁勋松一口气啊。对。那不过就是说大模型方面，中国大陆非常的多，像华为、百度、阿里巴巴、腾讯还有月之暗面还有这些都在出头当中。所以我认为就变成中国大陆很谦虚，他们认为说跟美国还有差距，可是美国不这样认为。黄仁勋一再警告。这个中国大陆的 AI 跟美国的 AI 是奈米级的差距，所以呢，我觉得这一场这个世纪之战会很快就会分出胜负。好，2026年的 AI 战，那同时我们也要来关注到说电力也是一个关键，因为现在马斯克也在达沃斯论坛。对美国提出警告，他说中国大陆光是靠它的太阳能1年生产就可以达到稳定于美国的1半以上的稳定电力了。那2026到2023，大陆还会新增超过3.4太瓦的发电容量。汉庭怎么看？对啊，电力当然非常重要，就连我们的卓荣泰也都开始说要启用支持新式的核电了啊，犹记得赖品妤的重启个屁。那我们当然就看到中国大陆它到底在发电这件事情上有多猛呢？我们就把它想象成是一个超级的基建狂魔，或者呢是种菜高手。第一个是规模大到离谱，光是在去年的2025年，中国大陆新增的风力和太阳能板。他们的发电能力加总起来，就超过整个印度所有的
发电的这个能力，而且呢还是美国同期新增规模的8倍多。所以相当于别人呢还在用小锅炒菜，好，中国大陆已经建了中央厨房，而且不仅量大，还存得住。因为光发电也不行啊，那我们最常谈论到太阳能，对吧？如果没有太阳啦，没有风了，该怎么办呢？那中国大陆还配合建立了一个巨大的充电宝就储能的设备，所以确保电力能够稳定的供应。这就好像呢，这个不仅是粮仓堆满了还配了顶级的冰箱，而且随时还能够开火。而最关键的是电费还便宜这才是大陆很大的优势。好，接下来我们特别关心中国大陆的 AI 在春节开战了。今天特别关注到的字节跳动跟阿里巴巴，他们都祭出超级大模型。至于华为的晶片，则是在今年开始预估会爆发，并且威胁美国超车倒数计时吗？今天会一起来做关心。中国大陆在 AI 的农历年特别关注到即将开打的是闪电战吗？来自于媒体特别做了一个报道，说字节跳动呢，接下来计划在2月份，它会推出3款的全新人工智慧 AI 的大模型，涵盖的3个范围包括大语言模型之外，图像生成模型跟影片生成的模型。字节跳动推出来之后，阿里巴巴不甘示弱，它在春节也会推出新一代旗舰的 AI 大模型，具备强劲的数学的运算跟代码编写能力，并且计划在接下来春节期间会狂砸30亿人民币来推行它的这个通义千问 AI 应用，要来打这个字节跳动旗下的豆包，对它发起攻势。去年红的是 DeepSeek， 今年有没有可能红的是字节跳动跟阿里巴巴推出的旗舰大模型？聂老师怎么看 ？OK， 我觉得这个我们讲对岸中国真的大陆真的很特别，因为这个国家你说它集权嘛，它就是一个规划路线嘛。它不管是5规划，就是经济5规划，或者科技10规划，你知道它是照着步程走的，是规划未来，稳健前行啊。因为这个最重要的，我还是要谈一下，新运上来之后，我不是在讲“一带一路”等等的这个国际布局，而是它的科技布局，在2015年写出了中国制造2025。在这个之前一年，2014年就扎了大基金一起计划，1387亿，主推就是 AI、5G， 后来半导体晶片，你知道在2019扎到2000多亿，到2023 3000多亿，后来现在呢就几乎全新的扎在对抗美国的制约，也因此你发觉只要有国家政策的走向，还有名气的活跃，因为这名气它早就已经在国家推动之下遍地开花了。而且你知道，不管是基建狂魔所造成我们看到基建的可怕，只要科技可怕，科技是比较隐性的，你是看不到像一栋一栋盖起来。你不管晶片也好，大数据也好 ，AI 的变化也好，都是隐性的，你是看到出现产品才会看到。但是他们在进步的时候，从安徽啊，这个所谓的合肥开始，中国科技这个大学开始一直在推的时候，你知道，我很早在2014-15去安徽讲学的时候，就听到什么3重3横等等，要怎么样走进未来的 AI 世界，你就发现中国制造2.5讲了2个话，叫工业化、资讯化，它把这个基础 base 的非常底。然后呢，在2化之后推定3步走，说25年要做到世界制造强国，它强调是未来的资讯制造哦。35要成为前列国，45要世界第1国。里面有9大任务，就不细讲，10个科技领域，现在每一个都发生了，都出现了。我现在要讲的是，美国你看到它的确，你还因为美国是完全是名气为主，东岸有钱，华尔街支持了西岸，西岸那边当然有非常新创，也有它的这个募资的这个的能量，但它主要在新创的科技部分，在西岸都是以名气，国家没有这个方向。当川普看到了，一直想运用，不管是 Elon Musk 这些人，希望能够配合国家做未来，但是企业还是以获利为主，不能小看这个美国。但是中国已经到达遍地开花，它真正是隐性的一个潜在海中一直在锻炼身体的一只龙，已经有非常大的实力。所以我在讲说，有没有可能像这个 DeepSeek 过去一样，能够突然爆红？我跟你讲，以对岸的现在的现况，它的基础。他推动的未来政策，以及他在走的这种实力之下，我觉得他们任何一个可能美国现在制约他的各种科技的东西，他都你说他不可能，没有一样不可能的，都会超过。我讲最后一个例子就好了。各位还记得2024年底，美国就开始要封锁整个中国的科技，这半年来中国很痛苦，他们一直想要拿到 H100。那 H 拿不到，结果美国连 H20一个降规版的都不给中国，
结果黄仁勋也急了，对，就告诉了川普，川普说，哦，这个是这个这么低的那么 low 啊，才28这个%的算力，好了给他，结果弄到8月要给的时候，竟然一给中国说不要，对，中国都有了，这半年他们起来速度很快，不用了。更扯的是6倍算力的 H200，就在去年底才4个月。现在要给你了，他们不是不要我的认知是这样，限制，我们可以要限制，你一定要的话，你申请告诉我为什么要，非要不可我才要，因为中国它的很多的所谓的 AI 实验室还是需要的，他们只是一个底气在说不要随便拿，但是 H200不差，但为什么他不要？我们也在研发，我们可能也会突破，也突破了，但美国很厉害，他为什么要给你？他有 Blackwell， 他叫 Blackwell 很成熟了，后面还有 Rubin。所以我的意思说，他们美国这么高，中国还是输在先进制程。可是你知道，中国的速度比它快，它成长慢，中国都会突破，就像 DeepSeek 会突破一样，什么都会突破。还有另外几个基础的，大家不要小看了，锂电池，还有一个很重要哦，成熟制程的晶片，不要我们民间用的，其实成熟制程中国早就已经把持全世界了，美国根本输，它只是在先进制程赢而已。还是最后一句话。中国要的东西大概没有做不到，而且都会赢过美国。短短的，现在是讲数字时代，2-3年大家都追过。好，短短2-3年的时间有机会追过美国。刚刚说了嘛，那 DeepSeek 是去年2025年爆红，那有没有可能今年不管是这个通义千问，能不能撼动豆包，字节跳动的豆包，干哥又怎么看？好，我跟你讲哈，你知道吗？为了挡住豆包啊，腾讯啊今年撒了10亿红包，叫元宝网啊，元宝派啦，元宝派。因为什么你知道？其实大家回想，2014年就12年前啊，那个时候支付宝出来的时候，打遍天下无敌手。来看看谁能够打得过我？支付宝最厉害，到现在还是很厉害，对不对？那个时候过年的时候，你知道吗？其实马化腾他就说：“好来，我推一个叫抢红包，抢红包。什么叫抢红包？抢红包就是我提供了大概1亿人民币的红包啊，你只要上来用我的软体的话，我跟你讲，你就可以拿到最大的红包。”人民币1万块，这个奖有好几百个，那时候真的吸引很多人来用什么？就是用那个就是微信啊的那个支付宝抢红包，然后他那时候是要拼覆盖率，可是12年以后，你去想想，它这样的 AI 的效能跟功能，其实逻辑现在都已经不太一样了。它用抢红包的方式，仍然能够抢下市场吗？这是一个问题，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所以说。你现在讲字节跳动这个豆包大模型了，你知道豆包有什么好处？你知道吗？就是说我们会想说，我们上去，我们请豆包AI 来帮我们解答啊，就是说我现在在某个城市，我现在要买某个商品啊，比如说我要买最便宜的洗发精，有没有？他不是告诉你什么最便宜，他是去帮你买来，他直接下单，然后他就把东西送来了，哇，你商业竞争已经到这种手段了，你知道？所以豆包会让人家觉得为什么很好用，可是它也侵犯了商业伦理，所以它现在有被很多 APP 拒绝。你知道有些 APP， 你阿里巴巴你要进去，它进不去，你知道为什么？豆包进不来，为什么？它会不准进入，强制登出。也就是说，这豆包已经搞了这么大一个，就是说，这等于是有点像商业纠纷那样的。可是我必须要告诉各位，就是说，豆包如果能够做到这样，这个聊天机器人能够做到这样，美国你就已经输很多了嘛，对不对？你根本落后，你基本落后。而且我可以告诉各位，中国的商业竞争越来越激烈。你光是看豆包这个竞争，你就晓得说，将来它的竞争会更激烈。那美国人怎么可能赶得上呢？对，所以此刻我们看到是英特尔的执行长陈立武，他就发出了警告，他认为说美国在开源的 AI 的这个发展上面、研发上面已经落后给中国大陆了，并且他也感叹说，华为被美国各方的限制，不管是 EDA 上面的限制，还有各种的工具限制，仍然可以网罗100名的尖端晶片的设计师，他觉得是非常困难的。他说，华为目前只是稍微落后而已，如果掉以轻心的话，华为未来有机会迅速超越美国。岳老师怎么看？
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是我在环宇上电视的时候，然后我一个朋友啊，就是在这边的话呢，马上啊，他就说是透过大陆的 AI 啊制造出来，说我变成春晚主持人了，就吓了一跳哈。我就告诉大家哈，这个大陆现在这个 AI 的话，确实牵涉到伦理问题，他完全没有问我，就拿着我的照片就在那乱搞啊，这个确实是这样。但是陈立武讲的话的当中的话呢，他其实是说明一个现象，这个现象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这个科技的发展永远是发现而不是发明，只有上帝会发明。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大陆占尽了非常多的优势。陈立伟长这个样子跟我们差不多啊，为什么？这个搞 AI 的大部分都是中国人呐，这是黄仁勋讲的，不是我讲的。一半以上的中国人，这是在美国啊，那么在大陆当然都是中国人了。另外的话呢，就是说他这个国家在推动这个大事儿啊，这个非常非常重要。这个国家的话认为说，跟美国的这个竞争当中的话呢，把这个科技拿出来，然后呢，他这个时间的话呢，就是把 AI 的发展已经融入了15-5的计划。来看到这位大家都很喜欢的辉达执行长黄仁勋。说呢，彭博报道他这个1月下旬可能要访问北京一趟，因为很接近农历春节的时刻了。除了去跟这个中国在地的辉达员工来吃饭、吃尾牙、拜个早年之外呢，黄仁勋有没有机会可能跟中国的高阶官员再次会面呢？因为媒体分析现在辉达正值一个关键的时刻。虽然呢，美方现在已经是放宽了，说你的 H200晶片可以卖到这个中国去允许它来销售，但是现在反而是中国方面呢，慢慢在跟你评估说，他们愿意放行多少的企业，采购多少。动作非常之缓慢，这可把黄仁勋给这个急坏了。那如果比较他去年7月那一次访中行，他相继会面了许多的大人物，包括了这个国务院的总理何立峰，还有商务部长王文涛等人。那么在过年之前，他再次见到一些中共高层的几率有多高呢？这也是大家现在市场上关注的话题。还有北京如果在农历年前或是年后呢？好，终于让你好，我们来采购 H200晶片了，这个可能性有多大？可以给辉达一个大红包吗？我们先问一下杨老师。我觉得不容易，不容易，因为北京已经讲得很清楚了，他其实原则上是不希望中方的企业去购买 H200，一方面是他担心这个是有后门，因为过去对于之前的 H20就有这样子的研究，是。虽然没有明确的指控但是有这样子的风声传出来。那第二个呢，其实是认为川普其实在这个芯片上面也扣税啊，也赚一笔啊。当然，最重要的第3个原因是，其实他还是希望中国大陆自己内部的芯片产业能够加快脚步，做出至少在相关的效能上能够接近的。因此，华为啊这些制造商其实就已经开始在加速。如果这个时候你再开放，那不是等于是对原来的期待有所打压影响吗？不过呢，它在原则上的后面有一个就是尾巴他说如非确有必要，就是这个确有必要就变成这个很有趣味了。那因此可能要用个别的申请的方式。那如果这一次黄仁勋去见到的何立峰等相关的这个官员的时候呢，我觉得他们也不会说在这个问题上刻意去跟辉达或跟黄仁勋去这个就是刁难他，而是在中美竞争以及希望扶植中国大陆技术自立自主的这个原则上。所以这个原则如果能够达成的话，也许黄仁勋的访问，或许在这个确有必要的这个空间就可以再放宽一些。是，好，而科技圈最近的热门追捧标的我们已经看到从 GPU、CPU 现在轮动到谁了？轮动到记忆体了，也就是大家说的内存代表性的有谁呢？美股的这个美光科技他们就说在过去1季真的是短缺的非常夸张，而且这一波供应吃紧呢，会一路延长到这个今年甚至是明年。公司高层说，这股短缺的程度是前所未见的。相信有在这个组装 PC 电脑的玩家都已经感受到了这几年各项零件涨价的威力。那么中国的内存大厂长兴存储呢，它则是向上海的科创板已经递交上市的计划了。他们目标要募资到295亿人民币，用于扩产、制程的升级跟研发，要全力追赶像是美光啦、三星啦、SK 海力士啦等这个美韩企业第一梯队的步伐。好，这个玩意儿呢，跟台积电的2奈米有一些不一样，它当然是有技术门槛的，但是呢，它也有很多成熟制程的部分，它的工艺是有高有低的。那么当现在这一些大厂都把他们最尖端的这个产线拿去做 HBD， 拿去做这些高阶
给 AI 这些使用的记忆体之后，留下的成熟制程，留下的这些成熟占比，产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空窗期。那么这个像是长兴存储啦，还有更多的中国厂商，这个成熟制程，他们可是他们的王道啊。现在发挥作用的大展身手的黄金时刻，有没有到来的机会？李将军，当然今年来讲很特殊，今年一开局就是 AI 的时局哈，AI 各项的产业可以说像井喷式一样的发展出来哈。那我们看中国大陆有几家他们自己国产的 AI 的公司哈，包括到这个摩尔县城或者是木犀哈，它股价都飙涨到一上市就飙涨到500%。甚至600%，好，这种可以说是井喷。当然，这种 AI 算力来讲，有几样需要的，比如说是我们讲的GPU 这一类的晶片。对。但是现在来讲，它的存储，也就是高带宽内存的这种记忆体晶片也是非常重要。是。那现在已经很明显已经供不应求了。那制造这种高带宽内存的有3家，全世界有3大巨头，一个就是美光嘛哈，另外一个就是 SK 海力士啊，还有一个三星电子，这3家主要在做这个。那长江存储也有在做了哈，但是我们看到现在来讲缺到什么程度？你从美光它营运执行长他就讲了，他说现在哈这个短缺的程度前所未见，那更不要讲说是三星、海力士，这2家公司也都是一样。那现在缺到什么样程度呢？不管是高端算力或者是中低端算力哈，都非常缺。高端算力哈，它抢货抢到什么时候？这个英业达 B200哈，是连租你都租不到了。现在就是有一些是租赁业者，他都已经租不到了。那中低端的也很抢，中低端的 GPU 是什么呢？比如说是5090、4090哈，这些中低端的 GPU 目前来讲价格也上涨，涨到多少？涨到将近300%这么高的一个，所以你就知道这个有关于这个存储记忆体，由于 AI 算力的需求大量的增加哈，所以在这种存储的记忆体也大量的需求也明显的不足，因此我觉得长江存储来讲，如果说利用这一波的需要，它大大的扩产哈，增加它的产能。那第一个当然可以满足中国自己国内的需求，大家不要忘了，中国是全世界半导体需求最强的一个国家，最大的一个市场哈，所以它自己国内的市场它就足够供应。那当然借着这一波长江存储，它这个不管是这个募资来提升它的扩产，增加它的产能，那对于全世界的 AI 确实是可以抢在这一波，能够这个能够赚到它所需要的这种经费。赚到经费之后，当然有助于它以后的研发更上一层楼，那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契机。是，好，除了这个内存界有长江存储之外，中国还有很多公司都有机会哦。现在因为这个市场的研调机构集邦咨询，他们有一个最新的报告就指出呢，受到台积电还有三星电子他们策略性削减产能的影响呢，2026年全球8寸的晶圆代工厂的总产能将会枯萎2.4%。那同时 AI 还会带动更多的需求强劲，那这枯萎的量由谁来填补呢？中国的晶圆代工厂就有机会了。我们特别要讲到的是中芯国际，那它目前在上海、北京、天津跟深圳呢4地共设有3座8寸的晶圆厂跟4座12寸的晶圆厂。那一旦8寸跟12寸这样成熟制程被中国大陆掌控了更多的产能主力之后呢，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大家熟悉的3部曲嘛，先是内卷，2是达到白菜价，然后最后是接管市场的主动权。这样的老套路，我们有没有办法在8寸跟12寸的晶圆厂未来马上看到？那我们可以看出来，中国大陆它第一个它的晶片需求最大。我们看8寸一般来讲是车用晶片，还有家电的晶片，另外一个就是工具机的晶片，就用这个就行了。8寸的它这个做这些算是成熟制程的，成熟制程就90奈米到28奈米啊，就是成熟制程啊，因为它不需要那么好的晶片嘛。但是其他的你相关的我们讲的12寸的晶圆的，那大概就是我们所讲的16奈米、7奈米、5奈米、3奈米这个了。那它现在把这个售价调高哈，我想说是为什么售价调高？因为有价差，有供需嘛。我们知道按照市场供需决定价格啊。你现在是供不应求，既然我供不应求，换叫做市场需求旺盛哦，那我调高价格，对不对？大家来造成这个供需平衡，那我调高价格，我多赚一点啊。这本来就是因为市场需求量还是大。
我们看到黄仁勋他之所以急着要到大陆上去卖晶片了，对，那我想是因为啊，这个市场啊，赶快钱能赚就赚，你过了这一店没有下一春，假如说赚钱，对不起没了，我们市场已经饱和了，我们会做了，你不需要你的了，所以黄仁勋一直是很急，就是想要卖到中国大陆，在中国大陆他在这方面也是变成他的一个政策。它这个集中来让不管是8寸晶也好，12寸晶也好，它集中来做。我认为重要另外一个在什么地方在良率，可不可以克服良率？如果没有克服良率，结果你这个良率只有到了40%，那你这样换句话说，你赚的并不多，因为你很多的是不良产品啊。那良率，我认为它良率慢慢提高了，良率提高了，我对外的需求也不用了。为什么？我良率够了，良率够，我出来的这些相关的成品数量就足了。那就代表良率提升了。好，再回到我们节目最后一节的讨论呢，要讨论什么？带观众朋友了解现在的 AI 哦，背后最重要离不开的一个基础建设就是电力的布局哦，俨然成为现在2026年 AI 赛道上的一个终极的货币，谁都少不了它。除了软体公司呢，他们现在要追求更强的算力啦，更聪明的大语言模型之外呢，美中两强也不约而同加强了硬体的布局。布局在什么？就是这个能源的基础建设是下一个重点。我们来看这张比对图啊，是一个2026年今年的展望。用电量，现在中国已经毫无疑问的是这个全球的第一了。那大概是美国大概只有它的40%而已。另外，电力的工艺规模，就连马斯克都认为啊，中国拥有的应该是美国的3倍。那美国方面因为很多的基础设施现在都已经老化了，他们有一个巨大的缺口压力。还有中国的这个高特压这个技术呢，现在是领先全球，因为很早就已经砸了4兆人民币在做升级了。反而是美国要各种法案，已经 AI 都已经开始火起来了，再重新去追这些东西，现在是慢人一步。还有关键设备产能，别说变压器了，这个电力的心脏，60%的产能都在中国。还有这个西电、北送等等的这些数据中心，这是很早都已经在做布局了，刚好也顺应上现在这个 AI 时代。所以我们就看到，马斯克就说了那一句话，他说没有电的话呢 ，AI 会变成是一个昂贵的废铁。这句话非常残酷的点出了2026年现在这些 AI 大咖们他们在做的一些布局，都显示哦，你现在疯狂的囤晶片，疯狂的堆算力，去优化你的演算法，这些都不是最重要，重要的是你后面要有足够的电力来做支持哦。好，中国去年2025的时候呢，它的电量已经是喷发到美国的2倍以上，并靠着这个特高压的建设完成了西电北送，让这个大西北的绿电哦可以精准的灌到东边沿海的算力中心。反观美国这边呢，未来几年就会是有一个比较迫切的电力瓶颈。那川普也是要频频推动法案，这个待会我们会展开讨论。先请教杨老师啊，怎么看这一场美中的 AI 大战？中方现在利用基础建设，感觉是已经对美国要快做出降维打击了，是不是要在能源的底层逻辑上，我就是电力比你强，去给你弯道超车？现在我们看到中美之间的 AI 这个争霸哈。其实我们过去看的，比如说都是一些 AI 晶片啊，代表你的算力，对，或者是大模型，代表你的整个就是运作，然后呢到这个整个获益的那个能力。不过 AI 的世代其实开启大概也不过从2017、2018到现在。那过去我们看到的确 ，NVIDIA 带领的 AI 算力啊，硬体投资成为一个重点。但当你开始要做全面性推动的时候，发现到那电力是个关键了，就刚好17号，好，也就是前2天，中国大陆的国家能源局就公布了一个数字，也就是现在在2025年，它整理中国大陆整个用电量已经超过10.4兆度，那这是第一次超过10兆度，好，然后是美国的2倍之多。美国在去年的整个用电量来到了4.5到4.7兆，那可是呢，是欧盟、印度、俄罗斯、日本4个国家总和都还不到10兆度，是，所以以中国一个国家，它的现在用电量都已经可以支撑到超过10兆度，而且未来不是有5年计划吗？是，哦。那这5年计划从26年到30年，它预计要再投入4500亿美元的基础建设，去扩大电力各个层面。我们所知道特别有名的是在内蒙古的许多几百座的，就是风力、太阳能的这种整个相关的设施。那这些呢，都会是将来中国在电力上的优势。
那他们现在预估中国大陆在2030年投资了450亿之后，在现在的基础上已经领先人家那么多。到了2030年，中国整个备用电力可以来到400吉兆，而是2030年整个 AI 产业所需要电力的3倍以上。那个时候大概只有需要到120吉兆。是，就当然各国都分开了。所以也就是说，以基础设施而言，在电力的层面，中国绝对是它的优势，在支撑不管是各个产业、制造业，包含 AI 的资料中心。好，大家还记得去年的关税大战啊？这个中国一度被美国拎出来重点打击，好像杀鸡儆猴一样，开出了各种不切实际的这个关税数字。但是中国呢，靠着掌握全球制造业供应链的命根，还有最厉害的什么垄断稀土资源的优势硬是可以跟美国谈判来个有来有回。好，尤其限制稀土出口这件事情，大家都看到现在它的威力有多大了，有目共睹。我们节目也讨论非常多相关的话题。我们大胆假设一下，如果在之后 AI 时代电力完全变成一个大缺口的时候，中方握有的变压器变成了一个新的稀土，中国有没有可能把这种新的电力供应链变成它制衡全球 AI 发展的一个战略武器？这就很有意思喽。电力加储能，这都是中国的强项。变成一个组合拳，有没有办法开发成为继稀土之后中国的第2个杀招？委员，其实不用把它想象跟稀土那么厉害了，它比大豆还厉害。中国不买大豆，美国就已经鸽子在那不能动了。这里面的电力系统也分成几块。第一个在发电厂方面，发电厂又分成核能发电厂跟光电发电厂。那美国不跟中国大陆买光电板，跟谁买？这是第一个就卡住了。第2个输配电线。那输配电线的这个过程里面，中国大陆的特高压是直流电，那直流电可以长途这个运送，美国没有这一套技术，那要不要跟中国学？中国学都要只要买中国的直流电变交流电，交流电变直流电这一整套的变压器，变压器还有从高压变低压，低压变高压的这种变压器，光这个变压器，中国大概产量占全世界应该快要80%吧。那小变压器当然中国也有了哈，小变压器这个美国可以在东南亚扫货没有问题，但大型变压器目前大概只有中国有。那这是变压器方面，那变压器把电送到了各个算力中心，接下来还有一个问题储能，那储能是一定锂电池，对因为这个电不会直接送到算力中心，先送到储能设备。有点像我们大楼里面会把水先送到楼上的水箱，再下来。从来没有人就直接把水接到家里面来了，没有这种事所以这个储能设备就是那种屋顶水箱的功能。那储能设备谁生产最多中国大陆锂这些东西电池中国大陆生产最多。所以美国这方面的供应链离不开中国大陆。那你说完全不跟中国大陆买，跟日本、韩国、东南亚买，可不可以？跟台湾买可不可以？可以，但是怎么样？你供货量没那么大而且等于是要重新把这个整顿，价格又没有办法跟中国大陆来比所以美国这个要脱离中国大陆的供应链，没有说像稀土完全不可能，但至少你会很困难，而且成本会很高。所以这也是川普政府现在积极在做的事情。我们刚刚谈了2题，都是看到中国现在在电力方面的领先优势。我们回头看美国这边的一个电力政策。川普除了非常自喜他是关税王之外呢，现在又多一个外号叫做电力版罗宾汉了嘛？怎么说？就是因为他这个政府寄出要求美国各大科技公司必须要签一张15年的合约一个电力长约，为价值大概150亿美元的新建的这些电厂来提供收入保证。这么做的目的呢，就是不让这个节节攀高的电价去影响到美国老百姓的电力账单嘛，这是掀起民怨最快的一个方式。那白宫发言人 Tyler Rogers 就说，为了确保美国的人民呢是拥有可靠且负担得起的电力这是我们川普总统最优先的政策之一。听起来非常的高大上，有没有？像是这个电力版劫富济贫的侠盗罗宾汉，我去跟这些大公司要求他们多付一点，然后老百姓大家的电力不用涨价，安心那个其中选举选我就对了，这种感觉让这个稀土巨头们去承担公共建设的成本来换取民意。所以舰长你怎么看川普这一招？对美国不管是 AI 也好，还是电力的发展也好，你觉得是利还是是弊？我们来看这个川普反正给自己很多的称号，
那其实都是我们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啊。他现在要求这些电力大厂这样做啊，因为现在所有的科技大厂呢都自己在找电啊。所以，我们台湾为什么会有一种说法，就是台积电应该要自己建立发电厂的原因，也就是这个想法是从美国而来的。但是，美国这些科技大厂呢，现在利用这一种小型或者是称之为微型的核电厂，这里有一个人啊，比对出来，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其实这个可能只有大概4到5公尺的高度，然后它的范围呢也不超过5公尺，可能就是一个货柜屋的感觉。对，它就是一个货柜屋啊。那其实呢，它可以提供这些科技大厂，无论是这些制造晶圆，或者是制造这一些晶片，它所需要的这些足够电力，而且它这里面还有另外一种不同的一个储能的设备啊。那它的发电的方式跟以前我们所看到这一种压水式也完全不一样。它的燃料棒呢，其实里面都是这种小小圆圆的。那其实它的安全度是比较高的。那川普其实就是怕这些科技大厂全部跑了，那它的电力以后发了给谁用呢？那但是我们这样讲啊，我们看中国大陆的时候，中国大陆在默默发展的时候，其实我们都没有发现。我们看到现在这么多的一个箭头，也就是它的电力，我们刚刚讲到的特高压从新疆直接送到这一个东南的这些省份的时候，那其实它经历了13-5、14-5，甚至现在已经开始履行的15-5里面，通通都有这些计划。